老铁们，大家好啊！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期讲解咱们玩具保养的一个视频教程，老铁们啊。首先咱们讲一下咱们收到玩具之后如何打开咱们这个玩具啊。咱们这个枪管底下有一个枪栓啊，两个手指头捏住往枪口的方向拔啊，一拔咱们这个弹仓就打开了，老铁们啊。咱们每次使用完咱们这个配件之后啊，记得一定要及时把这个空的这个打完用过的这个子弹壳啊给它拿下来啊，给它拿下来清理干净，老铁们啊。咱们这个再有一个就是咱们配件打多了之后啊，会有一层白色的粉末啊，这个轮子上还有这个弹仓里面啊，都是会有一层白色的粉末啊。咱们保养需要用到的什么呢？用到一瓶咱们这个缝纫机油啊，去小卖部买1块钱一瓶啊。如果说你们那儿没有，或者说懒得去买的，可以用咱们家里炒菜做饭用的食用油、色拉油都可以，老铁们啊。然后的话啊，这弹仓里面包括轮子上都是有一层白色的粉末啊，你们可以用牙刷啊给它刷一下，把那个薄的能刷掉的给它刷掉啊，厚的刷不掉的待会儿给你们讲，老铁们啊，先把那个薄的给它刷掉啊，里面的都是要刷一刷的，老铁啊，给它刷掉啊。这个扳机上面如果有的话啊，你们慢慢的扣动扳机啊，慢慢的扣动扳机，然后把它翘起来之后啊，给它刷一刷啊，给它刷一刷就可以了，老铁啊。然后的话就是咱们这个轮子上厚的啊，这个厚的不容易刷掉的啊，你们给它可以滴上一层油啊，滴上一层油，老铁们啊，给你们演示一下啊，滴上一层啊，滴上一层油之后啊，用咱们这个牙刷啊，给它刷一下，把那个脏东西给它刷活了啊，给它刷一下，刷完之后啊，刷完之后用咱们这个纸啊，用这个纸把这个脏东西给它擦一擦啊，擦一擦，给它擦出来啊，给它攥出来，然后放到一边啊，先放到一边，这个轮子就保养完了。然后咱们接下来开始打油啊，怎么打油，需要哪些部位需要打油，老铁们给你们讲解一下啊。咱们这个扳机啊，扳机的上方啊，这里是扳机啊，扳机的上方包括里面都是有这个弹簧的，老铁啊，都是有弹簧的。然后的话往咱们这个扳机上啊滴上2滴啊，还有咱们里面的弹簧上啊都打上2滴。然后的话再有一个就是咱们这个黑色这个顶针这里啊，这个顶针这里啊也给它轻轻的滴上1-2滴就可以了，老铁啊。下一个部位就是咱们这个扳机的里面啊，扳机的里面有一个弹簧啊，看到没有，老铁们啊，给它滴上1-2滴就可以啊，不用太多啊，滴上1-2滴。接下来就是咱们这个枪栓啊，枪栓里面因为枪栓里面是有弹簧的啊，也可以给它滴上1-2滴啊，老铁们。给它滴在这里啊，让它滑下去就可以啊，因为里面是有弹簧的，给它润滑一下，老铁啊。再有一个，咱们这个玩具是全部都是不可拆卸的，唯一可以拆卸的都是咱们这个枪栓的这个地方，因为里面有弹簧啊，所以说不能做成死的，老铁们啊。所以说在咱们玩的多了之后啊，可能会产生震动啊，因为震动啊会产生咱们这个枪栓往外走啊，往外走的一个情况。如果说往外走啊会有松动的话啊，你们把它给反过来，老铁啊，告诉大家啊，你们把它给反过来，给它顶出来，顶在桌子上啊，或者说找一个东西给它垫一下，给它顶上来啊，顶上来之后用一个家里咱们这个小钳子或者小刀子都可以，老铁啊，给它轻轻的砸一下，砸回去就可以了啊，给它砸回去就可以了，老铁们啊。然后的话咱们里面不是打完油了吗？该打油的地方都打完油了，然后把咱们这个轮子给它放上啊，轮子放上之后，把咱们这个轮子中间啊，给它也滴上1-2滴啊，也滴上1-2滴啊，滴上1-2滴之后啊，给它转一会儿啊，给它转一下，转几圈，让它润滑一下，老铁们啊。然后的话就合上啊，合上之后空打扳机啊，空打扳机啊，空打几圈啊，空打几圈，让它里面咱们刚刚滴上油的这些零件啊都润滑一下啊，都润滑一下。咱们这个玩具保养之后是越玩越顺滑，越玩越好玩的，老铁们啊。然后润滑一下之后啊，给它放在桌子上放个3分钟，等个3分钟啊就可以了，老铁们啊。等个3分钟之后啊，用咱们这个纸啊，把这个外表上多余的油啊给它擦掉啊，给它擦掉啊，打开把里面这个多余的油全部给它擦掉就可以了，老铁啊，全部给它擦掉就可以了。然后咱们本期这个保养玩具的这个视频啊，就到这里了，老铁们啊。咱们玩的时候啊，一定要咱们这个每隔个7-8天啊，3-4天。如果玩的多的话，就隔个3-4天啊；玩的少的话，就隔个7-8天啊。不玩的时候也要保养保养，给它放起来，老铁们啊。